原标题：武则天能当上中国唯一一个女皇帝有多难？真正白手起家，靠真本事，在中国封建时代，女人能当上皇帝有多难？这个恐怕不用赘述，因为男尊女卑是当时放之四海而皆准的真理。让一个女人领导一个国家，这简直就是大逆不道。所以武则天当了皇帝后，直到今天影视剧都没有替她说话的，也许更是极尽丑化之能事。什么养了多少男宠啥，杀了多少骨肉亲情啊。其实反过来想想，哪个男人当皇帝不是刀光剑影血流如何？为何武则天不行？因为她没有当今世界铁女人撒切尔的环境和条件。女人是武则天当皇帝的第一个障碍，这个障碍让她被世人骂了几千年。其实武则天当皇帝还有另外一个重大障碍，这个障碍在当时的唐朝让她与皇帝几乎挨不着边。因为在当时的那个年代，英雄要问出身的，武则天的出身到底好不好？当然不好，很不好。只要看看当时神童诗人骆宾王文采飞扬的千古一骂，微徐敬业陶武士席就知道了。骆宾